家好，我是小陈。这是我前2天在路边上捡来的3只流浪猫。在我家可享福了，开始拿来的时候都是奄奄一息的，现在这一条还是救不过来啊。看着它好可怜啊。这2只已经活过来了，这一只不知道能不能活。好了，现在到时间喂奶粉了，现在我们搞一点喂它们。这个是刚刚接的温水，放一点奶粉。这个是我2哥喂竹鼠的奶粉。现在会喝一点牛奶了，开始来的时候像死的一样。哇，今天这只小猫有进步了，自己会喝牛奶啦。哎，这一只也会喝啦！喵，奶咪咪喵。还有我之前去瀑布抓的几条鱼，也够他们几个一餐了，晚上再喂。喜欢就关注我吧。